青团高雄的校长欧宗志，除了伫个教育界努力，中文研究所毕业以，其实伫个大学时代就开始出书。即摆伊阁出版新书，人生就亲像一条大河，小说《明珠鉴赏》，甲教育文化名著来分享。我认为哈，好的小说就像是黑夜的星辰，让读者仰望、寻思，进而获得人生的宝贵启示。青团高雄校长欧宗志多年来伫学校推广看书的活动，其实家己为大学时代就开始写书。虽然感觉美好的文学时代已经过去啊，但是希望透过新书来分享伊的看书心得。那我们有的时候花时间去看这个作品哦，会看不懂。那我就想办法把看懂的部分跟大家来分享。我觉得这个很有价值的，所以说你拿回去这本书，如果没时间看，你看里面的这一篇的，绝对有收获。这次出版的新书《赏析东西方》以及华文小说《明珠》，希望引起学生的看书兴趣，相信也对学校推广看书活动带来帮助。这些名著小说其实很值得我们去看，但可能我们都没有花时间去享受里面的想要给我们的资讯及智慧。那校长就把他编辑，把他的心得，然后把一些重点然后摘要汇集在一本书里面，其实我觉得这样对于我们这些不太常看书的人，这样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做法，因为这样可以一本书里面就汇集了许多的资讯及智慧。那我们这20年来呢，都是持续不断的在推动各班的阅读活动。那当然是因为我们有一位非常爱阅读的校长，那他也非常的热心，而且非常的仔细呢，会到各班去分享哦。我班上阅读的任何一本书，那他都是会先去看，很详细的去看，然后再跟同学做分享。校长认为看好的小说是提高人生境界上好方法。伊唔但鼓励学生多多看书，家己嘛一直不断伫个看小说、写小说、评论小说，甲文学融入生活当中。记者新疆林金如三重采访报道。